如果赖清德再不正视两岸关系的发展，总有一天又有两个国家会弃台湾而去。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有话直说的主讲人张有华。美国国务院包含美国的官方一直讲，好，包含前联合国大使海利来台湾演讲的时候，他也提到了2758号决议没有确定台湾的主权。事实上我们不能单看2758号，还要看当年联合国排除台湾接纳中国大陆为常任理事国的整个过程，他有很多的提案，就是证明了这个台湾跟中国大陆之间的关系，就是台湾是中国的领土。这一些我们过去讲过，我就不多谈了。我们现在来谈，很多美国的官员都强调要帮助台湾参与国际组织，截至目前为止没有一个成真。我们现在来看中美洲会议，台湾是观察员，尼加拉瓜驱逐了台湾，要与中国大陆 取代，美国无能为力。像太平洋岛国论坛，台湾虽然是有派员参加，但是这个也受到了挑战，那证明美国的协调是完全的无效。就是说促使台湾现在它的影响力在太平洋岛国，在加勒比海跟中南美洲。那现在加勒比海美国已经自顾不暇了，所以我们不谈加勒比海这一块，我们谈中南美洲。尼加拉瓜就是要排除台湾，把中国纳入。那太平洋岛国不可能让台湾成为一个永久的会员国，虽然澳洲纽西兰都已经讲话了，但是呢真正的关键还是中国大陆。再来看台湾最有可能邦交生变的是梵蒂冈，方济各希望访问中国大陆。那过去台湾跟梵蒂冈之间的关系，从现在公布的档案可以看得出来，几乎都是美国在维持。现在教宗表达访问中国大陆意愿，就可以看得出来美国是越帮越忙，口惠实不至。一旦梵蒂冈离台湾而去，那台湾所谓的四大友邦极有可能会形成一个骨牌理论，就是巴拉圭也会走，巴拉圭、梵蒂冈、斯瓦蒂尼，就是说我们在欧洲唯一的邦交国就是梵蒂冈，梵蒂冈没有的话，我们欧洲全面的沦陷。再来非洲剩下一个国家，这个国家叫做斯瓦蒂尼，斯瓦蒂尼还跟台湾维持不错的关系，那主要是说台湾近几年来对于他有很多的资源。这个完了，我们再来看巴拉圭，巴拉圭也透过了南方共同市场表达参与一带一路的意愿，而且透过了巴西总统鲁拉跟中国大陆套交情，他们想要用经贸分离的方式，那显然是没办法达成。这个三个通通都出问题，那最后一个就是危地马拉。危地马拉他自己本身国内的经济形势并不好，所以台湾这四大友邦，那过去台湾的四大友邦是指韩国、沙特、梵蒂冈跟南非，过去是四大友邦。那现在梵蒂冈是
1980年代的四大友邦最后一个他也走的话，那台湾还有戏唱吗？美国要求要求联合国的国际会议组织要接纳台湾，那美国都口惠实不至嘛。口惠实不至的状况之下，台湾参与国际组织，好比说 WHO 或者 WHA 民航组织、文化组织，通通都兵败如山倒，美国也没有用力的推荐台湾。所以现在美国是越帮越忙，越帮越忙，又是口惠实不至，那导致了赖清德的出访过境现在都发生问题。现在已经证实了，美国就告诉赖清德，你要去不去随便你，就是夏威夷，你不可能经过美国的本土。蔡英文时代、马英九时代跟陈水扁时代，对不起，你没办法参加。甚至于你赖清德是哈佛大学毕业的，想比照李登辉的方式回到哈佛大学，大概美国也不会同意。所以从李登辉、陈水扁、马英九、蔡英文到赖清德这五个人里面，美国最不尊重就是赖清德。从这个角度我们来看，台湾不必过度相信美国愿意台湾跟梵蒂冈那个维持关系，大概到了最后也不是你美国可以做出。然后中南美洲的组织，台湾甚至于连开发银行，台湾是最大的股东，大概席位也保不住。再回过头说，你巴拉圭也可能弃台湾而去。那这一些美国不是讲吗？中南美洲向来是他的势力范围，就是门罗主义的势力范围以内。现在你都影响不了这些国家，你怎么可能影响梵蒂冈？从这个角度我们来看，美国说要台湾参与所谓的某些国际组织，最多是打打嘴炮，就是口惠实不至。如果赖清德再不正视两岸关系的发展，总有一天又有两个国家会弃台湾而去。那到了最后，赖清德可能连过境美国的身份跟资格都没有。